欢迎大家参加我们的站桩对话。我是庄主 David。 那么我2017年开始跟随刘浩博士学习站桩，过去六年来经常习练，感觉获益非常非常大。那么今年开始呢，我把我站桩的这个学习的一些技巧心得感受整理下来，写成一本书，叫站桩，中文版和英文版那么预计今年12月份出版，到时候还请大家多支持，请大家热烈欢迎我。站桩呢，是一种武术，还是一种叫太极，还是这个气功，还是冥想呢？我相信很多朋友都想了解。那么站桩的英文翻译有 standing meditation， 有汉语拼音站桩，还有 tree pose， 等等，有那么4-5种。这个不同的发音，我的很多的美国朋友都搞不清楚到底什么是站桩。那么我先请问这个刘浩博士，您作为一个这个中医师，您怎么定义什么是站桩？站桩嘛，这个顾名思义，其实就是像个树桩一样在那站，对吧？所以叫站桩，对，站像个树桩一样。但是为什么要站成像个树桩一样呢？就是因为我个人觉得，不知道你大家有没有这个观察，其实我们这个地球上有一种东西特别特别可怕的，就是树。它是有两套系统的，它白天一套系统，晚上一套系统，所以它这个系统是完全自由交换的。OK， 而植地球上是唯一的一个物种能够有这套东西的，其他的没有，其他的像动物是完全不具备这个功能的。所以我们古人实际上就对这个东西进行了详细的观察之后，发现是说这个东西的生命力太顽强，那我们怎么能够从他的这个里边能够学到，怎么我们能够学以致用，把我们身体变好，所以才慢慢研究才出来这么一个东西，称之为叫站桩，取了这么一个名字。OK， 但是实际上你要知道，你站的是个活的桩，不是一个木头桩，不是个死的东西。那我们学习站桩，站桩的目的到底是要完成一个什么样的目标？对，这个是个很重，这个东西怎么说呢？这个是个很重要的一个点，因为做成这都是要有目的性的。但是我不敢说我对站桩的这个目的一定了解的就特别清楚。但是从一个医生的角度上来说，我个人觉得站桩应该是最容易和最快能够达到对我们的内脏和体表同时达到训练的一个方式，相比其他的任何锻炼方法。OK， 不管你是运动也好，不管你是运动，不管你是一般的骑车跑步，有的包括你是去做瑜伽，甚至你去做 meditation， 但是呢，很多时候都是偏于一方面，就偏于一侧，而只有站桩这一类的东西，实际上是内外兼修的。那谈一下这个内外兼修啊，这个为什么站桩能够内外兼修？比如说身体是怎么修的，然后那个大脑怎么修的？对，那这个事儿说来就话有点多，大家耐着性子稍微听一下。OK， 那第一个，不知道大家听过这句话没有？道家有一句话叫做“大动不如小动，小动不如内动，内动不如静极深动”。那这句话里，我还加了一句叫做“大动不如小动，快动不如慢动”，然后，小动不如内动，内动不如静极深动。这个区别在什么地方呢？就是说我们人体有两套肌肉系统，这个其实大家就可以把它想象，这个其实就跟这个植物的 是有相关性的。我们的两套肌肉， 一套肌肉系统是我们的可控肌肉系统，也就是说我们外面所有的这些肌肉，我们需要它弯就弯，需要它直就直，这个是我们可以被大脑直接控制的。但是我们还有一套肌肉系统是我们的内脏肌肉系统，这个是不受我们的自主神经，不受我们的主动神经直接控制的。也就是说你能让你的心脏也许让它稍微慢一点，但你能让它控制在你要跳快要跳慢，马上就可以做到吗？做不到，对不对？那也就是你的整所有的内脏这个肌肉，你只能去影响它，而不能去控制它。那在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研究一个中国人就造了一个词儿，叫什么？叫做运动。那在西方这个运动，它就是一个词，就是 exercise， 对吧？但是在中文里边，为什么是它是两个字儿？这个是有非常讲究的。运指的是你的身体的非自主肌肉系统的运动，也就是我们的内脏的活动，所以中医里面称之叫运化，而动才是指的我们体表的这些可控制的肌肉系统，你可以直接指挥的。那这两个肌肉系统呢，它有一个什么特点呢？就是说
一个动你就会慢。比如说你在动得多的时候，你运会减慢，而你不动的时候，你的运在加快。实际上这个就是你的自主神经系统和植物神经系统它们互相工作的时间是不一样的。而站桩和中国的传统的这种运动方式，包括类似太极这类的东西，它最终追求的目的就是把这两套系统想办法让它同时都能工作，而且把紧密的把它们结合在一起。OK， 那这样才能达到你的身体的一个极致的，极致的一个怎么说呢？就是两套系统的极致的柔和，然后再和我们的神经系统去汇合，也就是中国人说的心，实际上就是我们现在说的我们的大脑的我们的意识。那这样你才能真正的达到你开既能够开发你的身体，又能开发大脑的一个目的。那同时的话呢，现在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其实我们的大脑 most people 都大概只被开发到了一半，因为我们从小出生之后，我们从上学开始，我们都学的都是逻辑思维，但是我们的大脑有两个功能，主要两个功能，一个是思考，一个是感觉。但是请问你们小时候有哪个是你上学的时候或者你的父母什么时候会教你去真正去感觉去帮你训练你的感觉的这个神经呢？没有，基本上没有，你学的都是思维，对不对？都是逻辑思维，也就是说你的大脑有一半完全是没有被我很好的开发的。而这个功能在你 成长到大概十二岁以后再要开发，就会比十二岁前要困难的多得多。 OK， 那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是我觉得是耽误，是对大家以后身体真正达到一个平衡的一个耽误之极。那我们再探讨一下刚才您提到这个植物神经系统的这个开发，还有这个大脑的开发，那这两个什么关系？那到底怎么样才能够这个通过这个站桩或者运动来开发大脑和植物神经系统？ OK， 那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要先把，既然我们要开发植物神经系统，也就是说我们要开发我们身体的感觉系统，那我们这样就要把另外一部分的思维系统要把它先抑制下来。但如果大家如果对不管是对你如果对传统的道教佛教甚至儒家，如果有他们对他们的整个这个锻炼方式如果有了解到，其实走的基本是同一个思路。 OK， 那都是在压制你的主动思维状态下去开发你的感知的这个功能。 OK，不然你怎么可以做到五十岁而知天命，对吧？这个天命不是很好知的。那既然只要说到在知这个事情，那就是也就是我们能够感觉你的东西。那在座的我们可以做特别简单的试验，你想想看，你现在如果马上让你说，你告诉我你的左小你的小脚趾的指甲是里边长得快还是外面长得快，有谁能够马上告诉我给我一个答案，对吧？也就是说基本上我们就没有花时间去了解我们的身体，你只是我们的末梢，你根本基本 most people 都是已经放弃掉的，对吧？很多人真的不要说你的末梢了，大家看到很多人，你问周边的朋友，很多莫名其妙就得了个大病，对不对？你查出来就是什么的晚期或者什么什么的非常严重的一个程度，你会觉得很 surprise， 就是平时看好像是好好的，为什么突然就查出这个问题？实际上就是他的感知系统已经严重迟钝了，他连出问题他自己都不知道。或者很多东西就被他自己自动直接掩盖掉了，而这个其实就是真正对你的健康来说，这个是很大的一个弊端。因为如果你自己都不了解自己，别人怎么可以去帮你，对吧？就像我们做医生的，说做中上，我们也说三分治七分养，我们的治疗只能帮到你的30%，真正的70%维持你的生命，维持你的这个生命 quality 的，还是要靠你自己去完成。那站桩就是让你在一个非常安静的状态下面，但在保持一个特殊姿势情况下面，强行把你的思维安静下来，而且把你的感知这个能力激发了之后呢，完全锁定在你的身上，也就让你需要有目标的只去感觉自己，而不是去感觉周围其他的 noise， 你别的人在干嘛，不是感觉环境，而是强迫把你的这个能力锁在自己身上。那这样才能达到中我们说的身心合一，也就是你的身体和你的思维必须是 match， 也就是你的思维不能到处乱跑，对吧？那第二个，一旦你在这个里面训练的时间够久了之后，会出现几个状态。第一个，你的身体会变好，因为站桩一开始是很累的事情，我不知道大家有我知道这边有站过桩的，一开始站桩的时候，我说不说别人，我说我自己好了，我开始练站桩的时候，15分钟。这个汗就是可以出就已经衣服都吃掉了，半个钟头，
OK， 我可以说我身上不会有衣服上不会有任何一个地方是干的。OK， 但是等到我练到差不多三个月的时候，我基本上只是微微出汗而已，但是我的整个体能、我的活动力、我的感知力、敏感度就等等的这些东西，就你会看到一个完全就指数级的一个增长，就完全不是可以用，不是很难用语言来详细描述是个什么状态。就但是这个东西就是你练完之后，你会看到你的整个身体的变化是完全不一样的。您刚说到这个身心合一，还有这个我前面也是心神合一，那这个合一到底是怎么定义，然后怎么样才能达到这个心神或者身心合一啊？这个东西呢说起来可能稍微有点我们可以把理论大概跟大家介绍一下，但是一会儿大家可以稍微实际的操练一下。 OK， 我想大家可以练才是有最直观的感受的。但是理论上还是这样，就是说在座的有静坐过或者练过 meditation 或者练过这个静坐的举个手我看看。对，就大部分很多人都有这个经验，对不对？那请问可以入定的有几位？如果你练静坐的基本，你练静坐的基本追求目的是达到四，就是 OK， 我们说的稍微说的专业是就四禅八定。这是佛家的通用术语，就是说你它的入定是有层次的，总共有八个 level， 所以你要达到这八个 level。OK， 那我所以我也就是如果你能够达到初禅，就刚刚开始能够入定，哪怕就是5分钟10分钟，但是你可以 consistent 进到这个入定状态，这个都算。OK， 但入定是什么？入定就是说你的身体的自主意识已经基本是完全消失了。OK， 你的整个身体完全是由你的植物神经系统支配。也就是说换句话就是我们说的主意识没有了，全部由潜意识支配的状态，这个基本这个称之是个入定状态。对，那为什么大家也练了不短的时间了，为什么完全进到这个状态里面？就是因为你的脑子和你的身体这两个没锁住，就你只要你坐在那，你往那一坐，最常见就有两个症状，一个就开始胡思乱想，对不对？就多少年前的事都能想起来，要不然就是开始睡觉，对，而且还觉得睡得很香，对吧？但这个也不错了，睡好了也是好，对身体有好处的，对。但是你完全这个就是达不到，你肯定达不到入定的状态。OK， 那入定就其实你也可以把想象成，它就介乎于你清醒和睡眠这个状态的这中间状态，但你的脑子是完全清醒的，对，你可以知道周围发生的任何细微的东西，但这个东西跟你不起任何感应。你跟他不对他起任何反应，那这个差不多就可以接近算是一个入定状态。OK， 那站桩就可以帮你很快的进入到这个状态里面去。为什么？因为它是强迫你的身体要在一个专门的姿势下面，你是不能动的，而且这个姿势本身会一开始是累的，但是你又需要坚持相对比较长一点的时间，所以的话呢，你的身体你的感觉，你只能会就想着你是哎呦这就很酸，但是我得撑住。所以你想的只有你的身体，你没有机会去想其他的事情，你也不会想到说你今天跟你老公吵架了，你也不会说今天小孩怎么气你，你都不会去想那些事儿，你只会难受说，我什么都能把手放下来。对，但是的话呢，一旦你发现说今天我多站了一分钟，我明天多站了一分，只要经过两三个礼拜，你会发现说，哎，我站着越来越不累，我站着越来越轻松，而你的各种身体的感觉会一点点的冒出来。OK， 而且你运动完了，当你能够出汗的时候，你要知道你的那种压力，你的那种平时生活的那种 pressure， 都会透过你这种物理的代谢把它释放掉。你整个人之后就像，不能说你是像做了剧烈运动，但就是你就像说你的身体经过了一个非常干净一个清洁的这么一个状态一样。所以这就是站桩可以在很短的时间里边而做到了大家很多人就是说想要达到的 meditation 常年达不到的这么一个状态。所以这是个捷径。您刚提到这个入定啊，就是我刚看，今天来的朋友好像60%都练过这个打坐，打坐冥想，就是英文翻译叫 meditation。对对对。在美国也是主流，美国统计数字是有2000多万人是经常这个习练这个冥想，所以站桩的其中一个翻译就是 standing meditation。打坐这个站桩都可以达到这个心神合一，达到这个刚讲的入定，那这两个到底有什么区别？对，就是说，meditation 的话呢，更多是注重一种思维的锻炼，也就是它是纯靠你的意志力去把你的思维整个压制下来。
那这种时候你所以通常会需要一个比较长的一个过程，但是呢舒服，当你在那坐着，对吧？如果你知道你的姿势保持得好，你练的时间够久了，你可以坐很长时间。比如说我像我有时候如果去刻意的去打坐的话，也许有时候需要钱就坐在那边睁开眼睛可能已经四五已经天都快亮，对吧？但你觉得好像过了很短的时间，那这个就是说你打坐到一个程度之后，你是可以坚持很长时间，但你站桩你可能站不了那么长的时间，对。但是呢，站桩作为你的一开始，帮你把你的身和心灵绑定的这个作用来说呢，会比直接去 meditating 要快得多得多。而且的话呢，你的站桩是基本上就它是从道家出来的，那meditation 这个东西呢是从佛家出来，你也可以说从印度这边传出来的。大家的思路不一样，因为道家讲究的是什么？他讲究的是性命双修，因为他道家非常看重我们的身体，所以中医整个这个系统是从道家一脉出来的，所以他是希望你的身体越健康，作为你的这个灵魂的载体，它越强，你的灵魂的控制力和灵魂的能力也会变得越强。而佛家讲究的是说，他是讲究说你要脱去这个臭皮囊 ，OK， 你他单纯的追求的是你的灵性的这块的升华。所以他很多时候他觉得你身体是个负担，但瑜伽印度教后来他们其实是有改善，他们的理论也越来越接近说，哎，身体确实要好，因为身体不好确实对你的修炼是个拖累。但是呢，重视程度比起道家来说呢，我觉得还是相对差一些。那所以就是说他们更倾向于是去修炼你的灵魂，修炼你的灵力或者你的脑力，而不像道家是追求你的脑子和你的精神和你的肉体的这种最完美的一个结合状态。所以这个是目的不一样，所以造就了你的整个过程和你着重点包括你修炼的方式都是有区别的。那您是个中医师啊，那我们从中医角度讲一下这个跟站桩什么关系，特别是我记得你跟很多病人也推荐过这个练习站桩，那从临床角度讲这个站桩有什么样的这个有什么样的这个功效。站桩这个东西我确实推一个，只要有机会我都会跟病人介绍一下，不管但现在大家也知道，就有时候忙的时候我没有办法亲自去教，但是我会让我的助手啊，或者是我网上有些 video 啊，我们看到好的推会推荐大家去学去看一下。因为一开始学的时候你先学了个 form， 我有机会还是说帮大家去调整一下。为什么我一直在推这个东西，就是因为这个东西从养生来说是真的是功效非常非常强大，就因为我治疗，就像刚刚说的治疗只占30%，后面你的整个恢复，你的这个整个身体的体能的提升还是要靠大家。那你能有一个良好的运动方式，特别是对一些我们说老弱病残OK， 你上年纪了，你希望真的他去爬山去爬楼梯那不可能的事情，对吧？但是你可以用这么一个方式去把他整个内脏和体表功能都提升上，这个是个但是非常有利于这些重病的身体的恢复，而且特别简单易行，这第一个。第二个，我不太推荐，我很少推荐我的病人去做肌肉锻炼。 OK， 这个就是因为肌肉，我不知道大家也知道，你的肌肉的力量一旦你建立起来之后，它是非常容易流失掉的。这些专业练健美的，他如果有2个礼拜不练，他的肌肉可以流失最高可以达到40%。 OK， 你想想看，他们那么多肌肉，如果少这40%，对他们根本就是 disaster。OK， 而且我也有很原来也碰到有过不少的病人是专门做健身的，我进来看到一身肌肉，衣服脱了看都很壮，一摸那个脉里面全是空的，你说就内脏里边没东西，为什么？你要知道你要 maintain 一个肌肉是要需要很多的内脏功能的。这边我们还可以透露一个业内知识，但凡是专职业练健美的男性，基本男性功能都很差。因为他的全部的那个东西都去养他的肌肉去了，所以他是没有雄性激素去维持他的正常生理功能的，所以他必须要补充这个东西。所以你看所有练健美都要去吃这个雄性激素，所以这是没办法的事情。那所以在中国的传统武术里边的话呢，你会看到说没有人强调你的肌肉力量，他们原话就是你有固然好，没有也不用太紧张。为什么？他练什么东西呢？他们传统武术我们说内练一口气，外练筋骨皮，筋是韧带、骨头和表皮肤，他甚至练皮肤他都不说去练去练肌肉。为什么？就是因为肌肉力量很难维持你。但是如果你把你的韧带、你的筋的力量练上了，那个是可以维持很久的。OK， 韧带力量练上了之后，虽然它进展的比较慢，
但是经过三个月、半年或者一年的锻炼，你的整个韧带力量上来之后，你想不想什么地方的韧带最多？关节的韧带最多。一旦你的关节的周围的韧带都练好了，你关节就不出问题。你关节不出问题，你老了你会走不动道吗？你会爬不动楼梯吗？完全不会的。我的那个太极老师八十多岁了，对不对？说下去就下去，说弯多肌就弯多肌，就那韧带好得很，对吧？所以就说，只要你练对了之后，你会看到说很多练中国传统武术人，像你很大年纪，他们都可以很灵活，就走路都很轻巧，对吧？这个就是他练对了东西，而且这个东西练了之后，他不仅加强了他的四肢的活动性，他的内脏也在加强。所以一般练这些东西的人，只要不练跑偏的话，寿命相对是比较长的。对吧？您刚提到这两个运动的关系啊，我看今天来的很多朋友也练，比如太极啦、这个八段锦之类的，那站桩跟这类就算是比较轻柔的运动是个什么样的关系？站桩的话呢，其实太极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太极呢有十三式，不管哪家的太极，总共就十三式。OK， 而这十三个定式，实际上你可以把它称为是十三个桩功，就这十三个动作固定了之后，它也是有一种站桩的桩法。所以站桩不是只有一个姿势，它是可以有很多个姿势，而且不同的目的有不同的站桩的方法。OK， 那所以的话呢，你可以把太极想成就是一个移动的桩功。OK， 八段锦其实也是一个桩功，你这样不能站桩吗？你弯腰不能站桩吗？我这样不是站桩吗？都是桩功，只是说你在动起来做动作的时候呢，大家容易做。但是如果你真的让它定在那个地方，定一下足够长的时间呢，很多人是不愿意，或者这个东西是需要后面也专门需要人稍微的教一下带的，你才有一个正确的启动方式。因为你的这个桩既然是站桩，它是个内外结合的，你就不是只是摆一个形状在那个地方，而是你的里面的这个循环你要能够有一个合理的启动方法，把你的整个能量启动起来，那这样呢它的效果才会达到比较好的一个状态。